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老九。今天我要带着我的长安 CS75 Plus 去做第4次的保养。然后我现在是已经开了21000公里，10个月大概。我是从去年的4月份买的，然后现在是2月份，开了10个月，不到1年，21000公里。然后做完保养之后呢，我跟大家聊聊我这2万多公里的一个用车感受。是自费的还是什么？有赠送的。有赠送的。这个要弄的话得多少钱？这个要弄的话得多少钱？700。700是吧？对，喷涂漆500，刮子板就200。算了。好，里面请啊。好的。第4次保养了是吧？对。有点异响，就那个后视镜那里，还有那个手套箱，有时候会有那个嗡嗡嗡的那种小的震动的声音。手套箱啊？对，手套箱还有后视镜，就是那个车内的那个后视镜。是比较陡的路，还是直接就普通的公路？普通的路也会响，陡的路也会响，但它也不是说每次都响。随便动了一下，它脱了。还有就有时候这块也会响，但这块后来就响的不是很严重了。它响了，我只要打开它就不响了。里面的话我重新装过了。啊，已经装过了是吧？对，就是说拆空调格的时候。有一点点松。啊，里边这个也是有一点松是吧？对，在里面那空调格那里。这个是就那样辅助的。辅助的模块。在这儿啊。对，这是雨量传感器。这是后视镜防眩目的。已经保养完回来了，然后今天一共花了85块钱换了一个空气格、空气滤清器，其他的常规保养还都是免费的，因为他之前有送的免费保养12次嘛，这才刚刚第4次。然后再说说这21000公里吧，这2万多公里的一个用车体验呢，就是首先呢，我对这辆车还是非常满意的，就它也没有出现什么问题。唯一出现了一个小小的状况呢，就是它那个车内后视镜还有那个手套箱那里呢有一些异响，就是有时候会有一些那种轻微的震动，就是一些塑料件的一些震动。然后今天 4S 店的师傅也给检查了一下，他说应该里边就是有一些什么塑料件的一些松动。然后刚才弄完之后刚才回来的路上没有再响过了，应该短期之内不会再有什么响动了，当然这个也不是什么大问题。然后我之前吐槽过这个车的那个空调出风口太低了然后我开了这2万公里呢，又发现了另外几个状况吧，就是我发现这个车我一直不知道它什么时候吹暖风，就它没有一个明确的暖风的开关。就冷风呢，它有一个 AC 的开关啊，打开冷风空调，但是暖风没有。然后它那边也不显示什么时候吹暖风，就没有一个显示吹暖风的一个状态。就是它可能是当这个表显的这个室外温度比较低，然后你设定的温度是高于那个表显的温度的时候呢，它可能就会自动给你吹暖风。但有时候就是你不知不觉之中它就开始吹暖风了，就让人挺郁闷的啊。然后这2万多公里开下来呢，各方面还都是比较满意的。油耗呢，综合油耗大概是9个到10个，然后跑高速的话油耗低一点，在市区油耗高一点。高速的话一般就是10个以下，8、9个这样子。然后市区呢就看你拥堵情况了，越堵的话油耗就会越高，一般就是11、2个、12、3个都有可能吧。
但是最省油的其实还不是跑高速，最省油的呢，根据我的经验来看，应该是跑国道，就是跑个70-80，然后也没有红绿灯，也不堵的一个那种国道。就这个时候呢，油耗我有一次不开空调，大概能跑到7个多一点点。然后虽然油耗这方面我是可以接受的，但是另外一方面我就有点想要小小的吐槽一下了。当然它也不算是一个问题吧，就是它的油箱我觉得有点太小了。这个车的油箱呢是58升，然后我加满一箱油一般也就跑500多公里，极少能跑到600吧。有时候显示的这个续航里程可能都不到500公里，就是会让人比较焦虑。你想一个油车就让人有里程焦虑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值得小小吐槽的。因为我的上一辆车是 1.5 的，然后有53升的一个油箱容积，然后可以跑到一箱油可以跑700-800公里。换到这辆车呢，就是它最多一箱油只能跑600公里，就是你每跑个400-500公里就得加油，就让人有一点点烦。加油的频次比较多，就有点烦。这是我的一个我觉得不太好的一个用车体验。然后其他方面目前都没有什么问题，像之前说过的一些优点啊，动力足，空间大，这个就不用再说了。这次2万公里的用车感受呢，就先分享到这里。然后我以后还会继续的使用这辆车继续体验，然后有什么新的发现或者它出现了什么新的状况呢，我也会第一时间跟大家分享。谢谢。